听到厌胜之物出现在小鱼霜的房间里，西西就瞪大了眼。趁着魏无羡停下喝水的功夫，小丫头就缠上了蓝忘机。父亲，霜儿姐姐怎么会睡得那么沉？就算是当时修为不够，也不至于邪祟进了屋也全不知道啊。蓝忘机抚着小闺女软软的发髻，沉声道：药效之故。小雨霜尚未病愈，故而大姐给她准备的汤剂里有安神沉睡之效。当日连翘会跟着追出门来一番叮嘱，也就是这个原因。说起来还是他和魏婴的疏忽，因为没有发现邪祟和鬼魅的踪迹，竟一时大意，忘了给小鱼霜留下式神守护。偏偏那日小雨霜白日里确实费了一番力气，故而才会沉睡不知。后来思及此时，他和魏婴还好一阵后怕。至此后，但凡出门在外，孩子们的睡房前，他们都不会忘了留下式神值守。西西水淋淋的大眼睛眨呀眨呀，仰着小脸问：那霜儿姐姐醒了，岂不是好生懊悔，竟然错过了这么精彩的一幕？蓝忘机抚着小丫头的手一顿，哑了一瞬，暗暗道：那是肯定的。若是霜儿姐姐醒着，肯定一巴掌就把那木薯给扇飞了，再捉回来一顿暴打。乐乐认真点头。蓝忘机沉默以对。对上小雨霜的这3个铁杆小跟班，他还是省些力气为好。魏无羡听得好笑，暴打，嘿嘿，差点。想着次日醒来得知真相时，小霜儿捏紧了拳头，可爱的苹果脸忽青忽白，变幻莫测，暗自腹诽，岂只是懊恼，简直是恼羞成怒，好吧。兄妹3人偏头看了过来，咕噜噜的眼睛紧盯着笑得古怪的魏无羡。阿爹，爹爹，啊哈哈！魏无羡挥挥手，继续。兄妹3人互相看看，很快又安静了下来，听着魏无羡继续讲故事。金陵、思追和景怡张大了嘴巴，看着桌上的木薯，呆若木鸡。要不是有韩光君作证，他们简直不敢相信眼前这小东西竟是厌胜之物，只当是魏前辈又拿他们作耍。魏无羡安抚好了小雨霜，这才转头问思追：你们从哪儿买来的这东西？思追仔细看了看，摇头：这东西不是我买的。金陵也上前仔细看了看，随后摇头：没见过。虽然昨日给小霜儿买了不少玩耍的物时，并没有这只木薯。不是买的。魏无羡有些诧异，转头看着小鱼霜：霜儿，跟小舅舅说，这是哪儿来的？小鱼霜咬了咬下唇，怯怯地看了一眼魏无羡，又抬头看了看蓝忘机，嗫嚅了一下小嘴，最后还是没吭声。魏无羡和蓝忘机互相看了一眼，魏无羡把小雨霜环抱在怀里，哄着道：霜儿，乖，小舅舅不生气，你告诉小舅舅这东西哪儿来的好不好？小鱼霜又怯怯地看一眼蓝忘机，蓝忘机抚了抚小丫头的抓髻，颔首直说无妨。见蓝忘机也点了头，小鱼霜才道：是昨日在客栈门口一位摊主给我的。见魏无羡沉了脸色，立即又道：我没有白要他的东西，正准备今天把钱给他送去呢。木薯做得很可爱，他一见之下就十分喜欢，可身上却没带钱，哥哥们恰好又都进了客栈，不在身边。就在他犹豫着是否去找哥哥们来帮忙的时候，那位笑得很和蔼的摊主就说他要收摊了，见他长得可爱，又实在喜欢，就把木薯送给了他。虽然他知道不该收下，可他确实很喜欢木薯，又寻思着既然摊主总在这里做生意，不该是坏人，次日再把银钱补给他就是了。这么一想，他才高兴地点了头，瞒着哥哥们偷偷把木薯带了回来。若是知道木薯有问题，他是绝不敢接下的。魏无羡食指敲了敲小雨霜的脑袋，悻悻地说了一句：活该，看你下次还敢不敢瞒着我们私下收别人东西。要不是小家伙贪心，怎么会惹来祸事？哎呦，疼！小雨霜捂着头，扁了扁嘴，委屈的道：小舅舅，
我知道错了，下次再不敢了。魏无羡最清楚自己的力道，明知小丫头似故意装可怜，可见她这般可怜兮兮的表情，还是忍不住把她拉过来，我看看。小鱼霜挪开手，露出微红的额头，眼巴巴地看着魏无羡，小舅舅，记住这次的教训了。魏无羡嘴上说的严厉，手上的力度却温柔了很多，轻轻揉着微红的额头。小雨霜挤进魏无羡的怀里，软哒哒地粘着他。能记得那人长什么样吗？魏无羡低头问着小雨霜。小雨霜果然点头，知道。接下来就把那人的体貌特征细细说了一遍。思追当即铺开纸笔，景怡磨墨。很快，思追便按着小雨霜的描述完成了一幅人像图。待看到画上的人物，小雨霜连连点头，就是他。仔细打量了一番人像，魏无羡和蓝忘机互相看了一眼。很普通的一位中年男子，40岁上下，粗眉阔嘴，相貌算不上英俊，但也并非穷凶极恶的面相，反而有几分和善，怎么看都不像是会用邪术残害相邻的人。蓝忘机看向思追和景怡，沉声道：“去看看人还在否？”他们丝毫不怀疑小鱼霜的话，若对方不是刻意找上他们，那人今天就应该还会再来。须知制作厌胜物并不容易，那样一只精美绝伦的木鼠，花费的心思定然不小，对方所图也定然不小。目的没有达成，那人说不定还会来打探动静。是。思追和景怡端正一礼，立即出了门去。金陵仔细端详着人像，有些不可置信地道：“那人昨日确实见过，只是我们当时都没留意。”顿了顿，又道：“厌胜物都被发现了，他今日还敢来？敢把厌胜之物放在小栓儿的房里，难道就不怕被他们发现吗？今日还敢来送死？”魏无羡听闻，摇头，那人的目标不是栓儿，且他未必知道出了岔子。这也是他让式神收起木鼠的原因。木鼠体内的符箓和毒线都被他拔了，又被式神隔绝在结界里，对方最多惊诧于失去了与木鼠的联系，应该一时还判断不出具体情况才是，今日势必来打探消息。金陵瞪大了眼，都惊动了迷踪蝶，难道还不是故意为之？迷踪蝶可是姬氏的宝物，更是一大杀器，若非感觉有异，那宝贝可不会轻易现身，更别说报警了。魏无羡还是摇头，迷踪蝶虽然报警，却并非是木鼠意图攻击栓，而是察觉到厌胜之力在活动，且迹象不明，故而传讯于我。原来如此。金陵松了口气，他明白了，木鼠的目标并非小栓，只是因为他在小栓的房间里，因为某些不知道的原因，在众人熟睡的时候有了动静，才惊动了迷踪蝶，被大舅舅挡获了下来。转念一想，金陵又有了新的疑惑，可院子里只有您和大舅父，然后就是我们4个，这木鼠的目标难道是我们其中之一？他们可是包下了整个院落啊。魏无羡俊眉一挑，斜斜的笑，指不定就是来找你的。我。金陵食指指着自己的鼻子，瞪大了眼，找我作甚？他也是第一次来这里，哪里碍着别人的道了，需要被如此对付？魏无羡笑笑，那就不知道了。说不定是看你长得太英俊了，想半夜过去在你脸上画个乌龟。金陵俊脸刷的一下红了个透，气鼓鼓的道：“大舅舅，大舅舅喜欢埋汰人，比舅舅更损。”嘻嘻，小鱼霜偷偷地捂着嘴笑。阿林哥哥又被小舅舅欺负了。嗨嗨，蓝忘机拳头虚握，掩着嘴轻轻咳嗽了2声。魏婴这家伙逮着机会就寻晚辈们开心，被晚辈们吐槽为老不尊，还真是难辞其咎。说话间，前院传来一阵嘈杂声，很快院门被推开，思追和景怡推着一个中年人进来了。那中年人嘴里还在嚷嚷：“哎呦，我不收你们的钱还不成吗？这
我的东西还在外面呢。思追道：没事儿，我已经跟掌柜的说了，让他使人帮你看着，不会丢。哎，那人嘀咕：那怎么成？景怡不耐烦地道：怎么不成？不过是让你来拿银钱而已。妹妹收了你的厚礼，韩光君和魏前辈可不会亏了你的，指不定还有重谢。这怎么敢当？话刚说到一半，那人抬头看见站在屋檐下气宇轩昂的两人，其中一人面含冰霜，另一人眉目温和，怀里抱着的果真是昨日的那个小姑娘，不由得住了口。他们身边还有一位衣着华贵的少年郎，玉面朱唇，怀抱长剑。小的见过两位仙师。那人自然知道包下了兴隆客栈甲子园的是一群仙师，因此当即先见了礼，